我的人已经被他们抓住，居然也敢在我面前造次！这里就是碎星乱案，此行是我们厉害的魔头救来了大半，我不可能让他从那个地方活着回来。 只要沿着浮石延伸的方向前进，就能到达第一关入口。端木老贼，这里就是古神体内？这里只是进入古神躯体的一条通道罢了，或许只是古神的一根毛发。哼，胡说也要有个限度。如果这里只是一根汗毛， 古神的躯体难道比朱雀星都大吗？成年古神的躯体比朱雀星大上很多倍，那得闯到猴年马月。古神的储物袋在哪儿？古神从不屑于使用储物袋，他们的法宝都藏在自己的躯体之内。生面孔，初次来到古神之地，不要太贪心。 端架子给谁看？不都是奔着应变丹来的吗？你说的没错，我们这次的目标的确是应变丹。传言通关成功后，在古神经脉内就可以找到。不过，此行也不全是为了应变丹而来。哦，什么意思？这里宝物无数。 那是因为古神即便死亡，但其神识却不灭，只不过处于一种沉睡的状态罢了。若是能走进其体内，获得其记忆，那么他记忆中储存的功法，随便一个放到现在，那都是了不得的化神通。这些化神期的魔头，之前联手都未闯关成功。 还要为此行再做千年准备，足见此地凶险异常。得尽快找到屠神之法。这些星辰到底是什么？为什么我的骑士如此不安？小子，别多想，只要不招惹，千年间他还不曾醒来过。哼，畜生而已。 速度太快，你就来拖拖他吧。你混蛋！化神初期，理应替本君受死。